五个小蛙能打过50个小鬼头吗？打不过，小蛙还是一如既往的废柴啊。哦，老大，小蛙姐不是得到了一波加强吗？可以穿透更多的目标了。就这，小蛙他可以穿透再多的僵尸也没啥用，他伤害就摆在那里了，实在是太刮痧了。被小蛙打到的僵尸都直夸小蛙的按摩舒服。哼，大嘴，你还有脸在这说我是废柴呢？你看看你自己，打不过普通的僵尸就算了，穿的都没人家的好，破破烂烂的。小蛙你懂啥？这不叫破烂，这叫做一个僵尸的沧桑，沧桑，你懂不懂啊？你们这些说小蛙不强的，还是你们不懂怎么用，让我直接把 buff 加满。50个小鬼头，我都不需要5个小蛙了，1个就够了。再来。I got the cash in the bag, stadium packed. Born a rock star in this life, gon' live it up on the attack. Baby, I'm bad. 啥呢？50个小鬼头碰都碰不到我一下。切，我看呀，根本不是你太强，是小鬼头太废物了。老大，我还在这里呢，你当着我的面说这些真的好吗？你把小鬼头换成我，随随便便就吃掉你了，一根蛙毛都不会给你剩下。老大威武，老大最强。切，试试就试试，不就是50个大嘴吗？老大，你好像坚持的距离都没有我的长呢。这样看来的话，你好像比我更废柴呢。小鬼头，你不说话，没人当你是哑巴。哎呦呦，这就是天下无敌的大嘴吗？怎么才走出3个就全部倒下了呀？被石头绊倒啦。最近状态不好，我家二爷想试试小蛙你的威力。来吧，我小蛙天不怕地不怕。这个老大爷不会被我伤到吧？伤到？小蛙，我家二爷还没使出全力，你怎么就被吃掉了呀？你这也太废柴了。大嘴，你才是废柴，你全家都是废柴。你才是刮痧小蛙。废柴大嘴。刮痧小蛙。我都不知道你们两个有什么好吵的，一个倒数第一和一个倒数第二，在争论谁更菜一样。小鬼头。